唱会的感觉。有尤其是我左手边这边，而且有一种他们要去那个比大声功的感觉。而且个子小的声音超级大声的。今天呢，两队都非常有才艺呢。是的，分别呢是从台南跟台中来的同学。没错，是不是？现在介绍我们红队的同学。好，我们是 OAC， 来自台南。哇，这是一个手势吗？光一个这样子就可以很有感觉。哇，这是什么意思？OA OK， 好可爱，就是他们哦，非常厉害。等一下我们会请他们来表演给我们看，好不好？欢迎你们，欢迎。好，接下来换我们这边。我们是星光国小，来自台中，这不是声音。你们后面是有别人，有人打着啊？哦，好大声哦。那是谁说要来报名我们节目的？哦，吴义维先生 ，OK。吴义维，吴义维，谁帮你弄这个头发的？谁帮你弄的？造型师吗？嗯，哦，很可爱，很可爱，很适合去卖凤梨哦，真的。OK， 好了，欢迎你们哦，希望你们今天有好成绩。他们今天也有很厉害的才艺，待会儿就给我们看，好不好？欢迎。到底谁可以获得我们今天的八千元奖学金呢？马上进行第一个关卡 ，Go。超级金头脑游戏规则说明：根据题目回答问题，答对题数多的队伍获胜。超级金头脑。日本人经常吃冷便当，请问原因是 ：A. 保护肠胃 ；B. 怕味道熏到别人 ；C. 吃饭时间不定。请作答。哎，而且日本还是冷面。对，对不对？日本便当也是冷面，而且他们的便当几乎真的都是冷便当。哎，你看我们去吃那个火车便当，除非他们现铁道便当，除非现在有特别比较加的，不然其实全部都是冷便当。是是是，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大家来猜猜看。这我从来没有想过。哎，翻答案板，一、二、三，红队是 B， 怕味道熏到别人，为什么？因为吃冷便当，它的味道淡淡的，然后。熏到别人，如果像我们台湾吃臭豆腐的话，就太臭，然后旁边。哦，我懂。好，我们的我们的蓝队答案是 A， 保护肠胃。为什么？听说的。哦，听说的。好，到底答案是什么呢？冷便当答案是怕味道熏到别人，太厉害了。为什么呢？因为日本人是讲究礼仪的国家，在吃冷便当呢也是一种礼仪。因为日本的铁道很发达，而且他们的铁道很长，所以呢，在那个铁道上面的时间其实很久。所以就像他们讲的，那个味道可能会熏到别人，会打扰到别人。所以说日本呢其实很重视礼仪，所以是气味骚扰。恭喜红队答对。恭喜。紧接下来第二题，老师请出题。到世界各国看电影时，发现椅子及布幕通常都是红色，请问原因是 ？A. 美观不容易脏 ，B. 灯暗容易看不见 ，C. 颜色让心情放松。请作答。你说这一题是不是很有意思？真的哎，真的椅子都是红色哎。你看演了那么多年的舞台剧，我们都没有想过为什么布幕跟椅子要红色。数到三，请翻答案板。一二三，红队是 C， 颜色让心情放松。为什么？因为呢，就是通常去电影院就是会让人放松的场所。红色哦，哎，你们的理由是什么呢？也是让心情放松。就是 A 跟 B 感觉有点不合理，因为 A 的话。还是红色也是会弄脏，还是会脏，因为白色会脏。那暗灯呢？看不见的话，如果你去上厕所，然后回来你就看不到椅子，有可能会跌倒。好，到底答案是什么呢？我相信很多人都想知道。对，请公布正解。答案是 B。灯暗容易看不见。Yes， 因为呢，研究有发现呢，我们在黑暗中呢，我们人类呢，我们对那个分辨红色呢是有那个丧失的辨识能力。然后呢，所以呢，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才能够把 focus 放在我们的荧幕上方。红色的椅子呢，自然的会被暗灯呢给隐形。那为什么不是黑色的呢？因为不选黑色的原因是因为黑色它是反光最弱的颜色，是怕途中呢中途进场的观众反而找不到位。哦，就是你认真看看得到，你不认真看其实没有那么容易被发现。对，但是如果黑色的话是大家最后都看不到，反而其实就像你们讲的会容易受伤。对哦，恭喜两队都没有答对。但学到知识了。好的，接下来知识题老师继续咯，请出题。在挪威千万不能对太阳做什么事呢？A. 吹口哨 ，B. 大拇指比赞 ，C. 招手。请作答。
我知道以前就是不是以前，就是中国人一直有个习惯，就是说不能用手指月亮，叔叔会被割耳朵，会被割掉之类，都是以前的传说。但是挪威不可以对太阳做什么事情呢？数到三，请翻答案板哦。一、二、三，答案是 A， 吹口哨。为什么觉得是 A？有点在追太阳的意思，就是挑衅，有一种没礼貌。哦 ，OK， 我以为是嘴巴会被灼伤。林都远，好看。OK， 我们蓝队答案是 A， 为什么？有什么理由吗？因为觉得对太阳吹口哨很像流氓。了解。对哦，如果对像这么漂亮的女生吹口哨。谢谢，我尿急了，等我一下。而且你刚刚讲的好，这么漂亮的女生，这么漂亮女生，是不是？职场要有礼仪嘛。我们看看今天答案是，就是吹口哨，恭喜他们。挪威人呢不对太阳吹口哨，是因为对他们来说呢，这会招来暴风雨的仪式。因为挪威沿海嘛，他们有很多渔船，所以呢，其实这个呢是对他们来说是比较不好的。了解。OK， 两队都答对了，恭喜。恭喜。OK， 我们来结算分数了。太棒了，我们今天呢有特别从彰化来的朋友他们听说一大早7:30就坐游览车，非常感谢有这么多学校呢从很远很远的地方呢来到我们台北市来录影他们来这里玩的时候还是呢倾尽全力，然后在这里玩得很开心，谢谢你们付出，真的希望呢在这个短短一小时呢可以让你们的人生留下一个美好的回忆，没错耶、yeah， 马上来进行来介绍我们红队的同学，好，我们是王公国小，来自彰化。哇，你们的身高站牌不容易哦，哆瑞咪发嗦，跟直笛一样，就是有排序了，丢啊啦哈。请问一下，你们几年级？6年级。哦，幼语，你嘛是6年级？我是6年级啊，他算是属于那种比较晚，对，比较晚抽高的，对。很多人一个暑假就升就上去，对，就高过他了。所以你们都是直笛团的就对了。对，谢谢你们来，谢谢。待会他们也会带来非常精彩的表演，对，好不好 ？OK， 接下来呢是我们蓝队的同学，我们是民安国小，来自新庄，欢迎。新庄民安，你们是几年级的同学？6年级，同班吗？同班。哲毅，你眼睛好大颗哦。对，而且呢，也是我们今天唯一全场唯一的男生。哦，哇塞，我今天才知道原来你是女生哦。同学，我说同学的部分，同学的部分，有看过我们节目吗？有。有没有对哪一个游戏最有信心的？迷宫也是有备而来，是哦，这是我们的新游戏，可是他们在学校已经有自己在练了，对，好不好？希望你们今天也获得奖金，好吗？加油！好，马上进入第一个关卡 ，Go！ 乌鸦是动物界中最聪明的鸟，美国可以看到乌鸦经常停在老鹰身上，请问原因是 ？A. 老鹰背上有食物 ，B. 搭便车 ，C. 替老鹰除跳蚤，请作答。乌鸦在老鹰身上，各位，真的哎，乌鸦停在老鹰身上，我猜是老鹰要抓乌鸦啦，然后呢停在上面就有点抓不到，就是一直在背后抓不到就对了，而且它一直飞，一直飞，有一种猫一直在抓自己的尾巴的感觉。对，可是我们答案没有这个。好了，老鹰跟乌鸦会搭在一起，很妙。数到三，请翻答案板，一二三。红队答案是 C， 替老鹰除跳蚤，为什么？可能老鹰可能就是转头，然后抓不到它身上跳蚤，然后乌鸦就顺便帮它抓，然后自己吃。其实包括很多寄生的东西，也是帮那个本来的宿主去掉一些，像、吃掉一些东西。那个在非洲的时候，那个牛的身上有很多鸟，对，他们会帮它吃掉那些东西。对，如果乌鸦会养的话，就换老鹰在它的背上。我想乌鸦应该。不敢让老鹰在他背上，吓都吓死。好，我们蓝队答案是 C， 替老鹰除跳蚤。答案到底是什么呢？答案是搭便车。哎呀，为什么是搭便车呢？因为乌鸦其实算是非常非常有点皮的动物，它其实很喜欢去骚扰比自己体型还大的，所以呢，它就常常就会去骚扰一些在觅食的老鹰，所以呢，乌鸦就干脆骑在老鹰的身上，然后呢，老鹰飞的时候就顺便去到处逛一逛，到远的地方去，所以搭便车。好，接下来知识题第二题，老师请出题。到非洲旅游，发现大象走路竟然都没有巨大脚步声，请问原因是 ？A. 脚步动作慢 ，B.
脚掌后 ，C 脚尖先着地，请作答。到底是什么原因呢？好，数到三，请按板板，一二三。B 脚掌后，为什么觉得是脚掌后？当然会有那个漏掌。肉掌，我们蓝队的答案也是 B， 脚掌后，有什么特别答案吗？大象的皮本来就稍微厚一点。哦，它的脚掌皮都比较厚一点，所以比较小声，几乎是没声音的。答案到底是什么呢？请公布正解，答案就是脚掌后，恭喜两边都答对了。我们看看这个大象走路哦，其实大象走路我们看到感觉它是整个靠着地上，对不对？其实它是脚尖啊比较靠着地上，其他的地方呢就是这些肉垫，就是它很棒的天然的鞋垫啦。因为它这个鞋垫其实非常非常的有缓冲的功效，所以变成说它真的踩在地上的时候并不会太大声，因为它这个脚掌非常非常的厚，然后它可以支撑它的体重这样子。哦，脂肪垫，你看脂肪垫有多少？是超厚的。是，对哦，因为他们的体重都是以吨来计算，对不对？如果没有这个脂肪垫的话，他们这个骨头直接压在地板上，其实很容易骨头就受伤了。哎，其实这很像我们的气垫鞋，对不对？我们气垫鞋是用意也是在后面的地方加了一个比较缓冲，对，对不对？缓冲的效果。哦，好有趣哦！他们是自带鞋垫就对了，对，很棒哦，很棒。各位同学，各位家长，同学，请继续收看我们的超级总动员，拜拜。